Hello，今天分享一个动作 X Wave。首先注意高低手交替的概念，用小臂 pop 来停顿，跟音乐练习一拍一动，双手高低手的 wave 交替。接下来2拍一动，1拍和4拍停顿。好，第3种练习3连拍 1 and 2， 跟音乐练习。接下来不停顿，保持流动状态练习。好，接下来 X Wave 高低手击打的概念，交替与击打结合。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请点赞、评论、收藏、转发加关注，谢谢。